南韩乐团 CN Blue 近期也在各地展开他们的巡回演出，上周末来到了香港，唱了很多不同的这个语言的歌曲，当然还有他们的招牌歌。直到他们唱的中文歌曲《小酒窝》的时候，引起台下粉丝大声的尖叫，看一下。CN Blue 上周末一连两场在香港开唱，四名成员以一连串的劲歌为演唱会拉开序幕，瞬间嗨翻全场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哋系 CN Blue， 好开心，再次嚟到 Hong Kong。讲着标准的广东话，主唱郑容和只穿着黑色背心满场飞，大秀二头肌也狂送飞吻，和粉丝拉近距离。他不只会唱歌，弹琴、吉他、DJ 盘通通难不倒他。最后 encore 曲时间更送给粉丝大惊喜。嗓音唱着情歌，台下全场粉丝都跟他大合唱，但惊喜桥段不止这样。除了准备中文歌，在全场歌迷的要求下，郑容和边摇摆边唱西班牙语夯曲 Despacito， 俏皮秀灵活弹舌功力逗得全场哈哈大笑。九月底他们也即将巡回到台湾开唱，花美男乐团的魅力让粉丝超级期待。 TVB 新闻龙鸿昌林主会综合报道。